喂，公婆吃个饭一个，咸鸭卵饭鸡一个，然后掺一个，有炒有番有有番薯叶，番薯叶有哦，啊，青菜哦，啊，青菜有啊无？啊，番薯叶，然后掺一个烧肉炒番薯鸡啊。公婆吃过饭啊！公婆吃过。啊，好料啊！好叫叉烧吧。拜拜。好，我是食嘅朋友，咸鸭卵鸡哦，加公婆吃过。OK。然后另外叉烧吧。啊啊，大餐好料啊，坐大餐好料。啊，鸡，要安尼鸡。小白叉，小白叉，我豆油喂。啊好。饭就加系一只哇。好好 ，thank you。
这里，哎，买了这餐晚餐，总共40块。 番薯叶，清炒番薯叶，炒烧肉，西瓦这个是家乡味的辣椒仔炒烧肉。 开胃这个，这一罐好像烧肉饭。 三百箱烧肉。